来喝汤了。啊，妈妈的爱心汤。我把衣服挂好了再喝。放那儿吧，一会儿我来帮你。啊，闻到香味儿，还真的有点饿了。哎，你这次玩的怎么样？有没有艳遇啊？怎么可能呢？你想哪里去了？想不想我？想没想？这么害羞啊？大男人呢？你也幸亏遇见我了，要不然大一辈子光棍。哎，你今天不去公司，不忙啊？忙，都快忙死了。不过，再重要的事也没有你重要。你就不要管我了。不，我就要管。我有点累了，我要休息一下。不行，我今天公司里接了笔大生意，现在还不知道成不成，但是也算是我成立公司以来最像样的一个 case， 所以你得帮我庆祝。那晚上再说，你先回公司。你就会催我走。哎呀，不是赶你，我真的有点累了。那你亲我一个。哎，亲我。走吧。你跟以前不一样了。我真的是有点累了。你是人累还是心累？我刚旅行回来，休息又不好。你第一次旅行啊？哎呀，算了，你既然累了就先睡会儿，醒了给我打电话。别忘了哦。陆敏，晚上我请你吃饭，好吗？那我走了。走吧。那个人看起来家世很好。少凯啊，妈，你还好吗？很好啊。陆敏真是个挺好、挺优秀的女孩子。你不在的时候，她天天来看我，对我比对亲妈还孝顺。哎，话说在头里，这个儿媳妇我可是要定了。你要是欺负她，就等于欺负我。我知道了，妈。哎，汤喝了吗？啊，刚才喝了一些。哟，都凉了。妈给你热热去。不用了。你只剩下15分钟可以准备，要不要我找人帮你啊？不用了，我5分钟就好了。别再固执了，好不好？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也会一直对你很认真。你应该用相同的态度来对待我。对着一群陌生人摆笑脸，说些什么请、谢谢、请指教，我真的觉得很无聊。志玲，你是名门闺秀，早该习惯了。大概是因为我妈死得早，缺乏教养。你会习惯的。等你嫁给我之后，所有你不懂的，我妈都会教你。只要你好好的学，一定可以成为称职的中少奶奶。等到以后，我要常扮成这种芭比娃娃，参加这种应酬吗？志玲，我知道你不喜欢，但是要成为人上人，有时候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好了，快点。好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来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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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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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张总在那边。哈哈，你好，你好，幸会。
哎呀，钟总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来给你介绍个朋友，这位胡老弟呢，也是来上海开辟疆土的。这商业杂志上呢，经常有他的高见。很高兴认识你。我知道你是财经专家，以后还请多指教啊。哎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好，谢谢。哎呀，这下你们俩就算认识了。你们俩真是年轻有为啊！以后你们俩多多合作啊！能够认识你，真的很高兴。喂，好，我在外滩。你现在在浦东啊？下班以后过来好吗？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我以为我们不在一块土地上，我以为再也不会见到你了。你今天看起来很漂亮。我是一尾从宴会里逃出来的离了水的鲤鱼精。其实那天在码头上，我本来想送你一盒巧克力的。我知道，他看起来家世很好，人也很帅。他是我大学学长，他爸跟我爸也认识，在商场上有些交情。然后他约我不想待在家的时候，他就带我出去，看起来像约会，其实也就是吃饭看电影。他是个很好的结婚对象，对别人而言是吧？有时候我觉得我爸比我更爱他，反正就是那一套，门当户对。我还以为不会再见到你了。那心里呢？心里头还会不会想再见到我？我当然想再见到你。我们会再见面，当然是有缘吧。会在上海待几天？后天就走。几点的飞机？我不要你来送我，我宁可是再见面的时候，你来接我。哦，对了，你怎么会刚好在那里？我想看看长江。我们因为长江而认识，所以我想看长江。那再去看看吧。长江就是从那里入海的。过了那海，就是我家了。你的电话？不管的，电话有的时候让人很不自由啊。我也不喜欢。
会不会是什么重要的电话？不会，我旅游刚回来，没什么重要的事情。有一首诗你知道吗？君住长江头，妾住长江尾。日日思君不见君。共饮长江水。还有一首诗是徐志摩的。我知道。你知道我说的是哪首吗？你记得也好，最好你忘掉。在那交汇时，互放的光芒。我相信，你要说的是这首吧。累了啊，我不喜欢穿高跟鞋。哇，这里越来越先进，很漂亮，设计的也蛮适合散步的。而你看起来却很叛逆。是吗？其实我一点勇气都没有，要不然就不会被框裱起来等着送人了。你知道我是做什么的吗？我是做景观设计的。考大学的时候没考好，爸要我选校不选系，因为大家会问你是在哪个学校毕业的，却不管你读的是什么，所以我读了植物系。很好啊，修身养性。学了一段时间的园艺之后，我发现自己我有空间方面的专长，所以又去进修，又研究了中国的风水、庭院设计。我说这些，你会不会觉得很无聊啊？不会，我喜欢听。我好想把自己所有的事情，在短时间内，全都告诉你。不想让你认识我。那现在呢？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每次见到你，都好想紧紧地抱着你，紧紧的。直到化成一体。如果你不喜欢，我道歉。你还会再来上海吗？会的，很快。我想再见你。你这样跑出来，会不会有事啊？他会不会生气？应该还好吧。
我送你回去吧。然后呢？我是你的口香糖，还是巧克力？对不起，不过我已经是成年人了，其实你没必要这样担心我。我累了，我去洗个澡。那你至少跟我说一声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不适合这样的场合。你连手机都不带，你知不知道这里是？对不起，我已经跟你说过对不起了。你去哪儿了？我去随便走走。你随便去哪里走？上海你又不熟，现在几点了？你的口气怎么那么像我爸呀 ？Sorry。算了，浩然，我需要一点自由。自由太多了，等于是危险。我需要被尊重。我不够尊重你吗？可是我觉得压力好大，我就好像被你控制住了，我做什么事情都要向你报告，我就好像脖子被人家掐住，连呼吸都要小心翼翼，你知不知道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我会给你这种感觉。我也不是说你错，我知道你是关心我。对不起，我会改进。浩然，我们分手，好不好？我真的觉得我们两个不合适。我明天找人订机票，回台湾去。浩然，酒会上，我们照样宣布婚期。可是我们真的不适合。你累了，早点休息吧。那些政商名流穿衣服啊，都是口耳相传的。只要能打进他们的交际圈啊，我的衣服受到注意就有希望了。你呀，真是能干，我看连我们邵凯都不如你了。哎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开公司的钱全都是借来的，有门面在，怎么周转都容易。可万一垮了，就什么都完了。担子再重，我也得撑住。邵凯。回来了，怎么不接电话？我手机没电了。那你去哪儿？我头有点疼，先去休息一下。啊，妈，
啊，我感冒了，回房休息去了。哎，他可能是去三峡的时候感的冒。我去拿祛风油给他按摩一下吧。好，就在那边抽屉里。哎。知不知道，我担心你一个晚上啊。好，对不起，临时有点事儿。什么事啊？我不想说。是不想说呀，还是不能说呀？还是不想对我说呢？哎，陆敏，我想安静一下，你先回去行吗？不行。为什么？你只顾你自己，有没有想过我？我都不敢跟伯母说我们是约好一起吃饭的。我心里却是七上八下的，什么可能性都想过了。你知道我有多担心啊？少凯，我爱你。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只要我肯，多少有钱的公子哥们拿着钱要投资我的公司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我真的爱你。你有什么心事可以告诉我吗？我没什么心事。只是有点莫名其妙的心烦，也许是因为天气的关系。啊，对了，重庆是雾都嘛，暑犬吠日，在那儿见不到什么阳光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找一天去海边晒太阳。好啊。志玲，我可以进来吗？当然可以，进来吧。坐吧。我是为我的任性来跟你道歉的。都是自己人了，我不会跟你计较的。我不怕你任性，因为我会包容你。但如果这样继续下去，就不够成熟了。你好像很少跟我聊你的心事。我没心事。你也很少聊你工作上的事。那些东西太枯燥无味，你不会感兴趣的。当我的女人，不需要那么辛苦的。在生活上，难道你在生活上从来都没有过彷徨的时候吗？彷徨是没有意义的，遇到问题就要解决它，彷徨有什么用呢？那工作上总会遇到一些什么挫折吧？对我来说，
只有挑战，没有挫折。所以你根本就不需要我。我当然需要你。你知道吗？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我就好像吃了定心丸一样，那种感觉，我不会说。总之，你对我真的很重要。答应我，永远不要跟我讲分手的事儿，因为我不会答应。你爸爸他也不会答应。还敢再顶嘴！你为什么要打知美？她又怎么了？你自己去问她。知美啊，知美，哎呀，拜托你脾气改一改好不好啊？你再敢去拍那些低三下四的照片，我就打断你的腿！哎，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别吵了。我送你进去。回来了，方姨。哎，伯父，方姨，爸，我把志玲给送回来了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为了知玲的事又跑了一趟大路。啊，你回来了。知玲啊，有没有好好谢谢人家？他有啊。爸，公司的周年庆联酒会筹备的怎么样了？啊，一切都就绪了。哎，不容易啊，30年的老公司了，不知道我还能管多久啊？放心吧，爸，你的身体这么健康，再拼30年都不成问题的。我这把年纪了，还要再拼30年，太苦命了吧？伯父早到该享清福的时候了。一旦伯父入主我的科技公司，成为股东之后，后续就看我的表现了。好啊，这趟到了上海，我倒是越来越有把握了。那里的投资环境成不成熟呢？相当好，整个城市是活的，欣欣向荣。好啊，我的律师都已经准备好了。庆典酒会上，我们象征性的草签一个协议。至于细则嘛，你们跟年轻人再沟通一下。那如果没什么事，我先告辞了。哎呀，这么急着走啊，都忘了给你倒茶了。不了，我要回公司了解一下人力的调配。如果确定要到上海设分公司的话，我可能会另组一个经营团队过去。你可真忙啊！不过男人就得像你这样，要有事业嘛，就像战士要有战场一样。哎呀，你少说2句吧，人家浩然呢还要去开会呢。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再见。好，再见。爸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什么叫适合？你能不能告诉我，在你的心目中，什么样的男人才是最适合你的？我在问你，哎。浩然是个优秀的年轻人，成熟、稳重、温文儒雅。我知道他很优秀，可他始终没有给我那种心动的感觉。哎，2个恋人在一起结识3年了，
那种令人心动的感觉呢，会逐渐的消退。何况，你们已经认识那么久了。不是这样的，从来都没有。哎，不要这样说，我看你是得了结婚恐惧症。人呢，一到结婚的时候，就都是这样患得患失的。哎，女儿啊，你要记住爸爸的话，哎，人是要知足的，啊。谈完了没有啊？浩然的车就快要接芝玲了，一回来就说悄悄话，总把我当外人。浩然不是刚走吗？浩然要说去酒会试试订婚礼服，还要试妆试头发呢。芝玲啊，还不快去换套衣服去？我是个大学副教授，兼土木工程师。嗨，我现在都告诉你，我叫邵凯，30岁。我对三峡工程有一种莫名的崇拜。我喜欢旅行。对不起。哎，芝玲，啊，再停一下，婷婷，婷婷，哎，你真行啊，考你男朋友的能耐啊。浩然也真有办法，大陆那么大，都能把你给揪出来。你在说什么？快救我吧！怎么了？我看你脸色不好，你是不是玩累了？我不想订婚。你疯了？我有理由的。像浩然这么好的男人，你到哪儿去找？你不明白。我是不明白。要是我有这么好的男人，死心塌地的爱着我，我连工作都不要做了。婷婷，你到底站在哪一边？依我说，替你们这些有钱人做事啊，真累。怎么说？一个比一个势利，顺了孤意，逆了嫂意。说吧，为什么突然不想结婚了？是不是又跟浩然吵架不愉快了？还是他对你的工作有意见？对我工作有意见的又不止他一个。那你是哪根筋不对啊？我觉得我像是被囚禁在城堡里的公主，虽然锦衣玉食，但是一举一动都被监控着，真是一点自由都没有。哎，我遇到我的骑士了。什么？我不想从这座城堡再换到另一座城堡，我想跟我的骑士一起云游四海。你真的疯了？你以为你活在几世纪啊？我忘不了他。啊，他？我在三峡旅游时遇到一个人。啊？你……嘘，拜托你不要那么夸张行不行啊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从来都没有过这样的感觉，很熟悉，很熟悉。我们好像很熟悉。哎，你们有没有……就是那个。有没有那个不重要。总之，我现在不能和浩然订婚，那样对他不公平的。小姐，你冷静一点行不行啊？你对他根本一无所知，何况相爱容易相处难呐。他不是坏人，他是大学的副教授。他说的？他说了你就信啊？说不定他已经结婚了。我相信他不会骗我的。少来了，多少男人为了排解旅途寂寞，编造了一个故事演一场戏，等回到现实生活，就像被戳破的气球一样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可是，你有没有跟他说，你旅途完了马上要结婚呢？两岸相隔那么遥远，生活方式也不同。算了，就当是一场游戏一场梦，说不定啊，他孩子都有了。笨蛋！
有时候，我真觉得自己是只被捕捉、晃渺在玻璃里的蝴蝶，色彩鲜艳诱人，却再也无力飞翔。现在，我更是要违背自己，把自己当成礼物一样的送出去。难道我真的没有别的选择吗？总经理，董事长在里面。知道了。爸，您今天不是跟陈局长约好打球吗？我看到芝玲啊，在马路上。她真的没事可做吗？在马路上闲逛。今天下午，她应该是在试礼服的。告诉她，结婚以后，可不能在公共场所这样无精打采的，像是很不幸福的样子。成何体统？是，我会转告她。他父亲打算用多少钱加入你的公司？因为目前台湾食品业不是很乐观，所以他父亲打算结束一个厂，变卖土地来转投资。哦，这样，地产也是很不景气啊。是啊，我们中国有句很智慧的话：“亲兄弟明算账，在商言商。”你明白吗？我明白。芝玲嫁过来以后，我们当然要好好的照顾她。可是她娘家的势力壮大了，我们可就不好控制，不好管教了。我知道。好吧，那我先走了。我知道了，他一回来我就让他给你回电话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他实在是太任性，太不懂事情了。啊，喂，你也管管志玲好不好？又怎么了？浩然到处打电话都找不到他。他又不是小孩子了。你犯得上这样看着他吗？哎，你看起来好像无所谓的样子。怎么，你以为你还是30年以前的食品业大亨啊？现在公司是负债超过资产了，去年1年赚了什么？赚了一仓库的存货。哼，你以为你还是30年以前的华超群吗？要东山再起，你得靠浩然，你懂不懂啊？可是芝玲说她还不想嫁。你说什么？你答应他了？幸好啊，你千万不能答应他的。哎呀，芝玲啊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呀？浩然打电话找你呢。干嘛？又没事？哎呀，他打电话找你好多次了。放心吧，要是真有事，他会再打过来的。我回房了。哎呀，打了电话再回房，快呀！哎呀，再这么任性不讲道理的话，当心浩然不娶你了。你知不知道社交圈里啊，多少名媛淑女欣赏他，想跟他吃顿饭呀？快打呀！喂，哦，我是华小姐。哦，他在开会呀，那就别吵他，你就说我打过电话就行了。谢谢。
看看他这是什么态度。其实，我比你漂亮，也比你聪明，而且我也比你敢争取自己想要的。